身真的是持续带给歌迷惊喜的宝藏歌手。我已经记不清他从2022年到现在，在短短的时间里啊，出过几首新歌了。持续优质的输出，专心用情演唱的周深魅力一流。检察日报在官方平台发文，并且艾特了歌手周深。原来周深献唱了人民检察概念曲《我的答案》。不仅如此，官方平台也迅速转发了这一动态。周深真的带大家打开了新世界，原来人民检察还有概念曲。周深不仅实力人气兼具，而且品行端正，他来唱这首概念曲真的是太合适了。网友称，用正能量歌手自身的国民度来带动大家关注司法，关注人民检察官，才是正向的双循环。歌唱正义，歌唱世间美好，这样的周深太值得点赞了。周深新歌《我的答案》唱出一身正气。周深发布象征正义的清白概念曲《我的答案》，他发文写道，一艘大船载满公平正义的理想，一盏明灯守护明月高悬的河山，月还热着，灯还亮着，我们都还在呢，这是大家心中的答案。听过的小伙伴都大力赞扬了周深的新歌《我的答案》，都认为周深用歌声唱出一身正气，致敬人民公平正义的守护者。他们乘红色大船，持灯一盏守河山，深深则用优美的歌声为他们歌颂护航。周深倾情献唱《我的答案》，唱得大气磅礴，热血沸腾，坚定不移的信念感油然而生。这纸段我守最后一线，你寻的答案如今可有看见？你问我山河有宝是否亘古不变，划破海洋音乐高悬，落笔分明是非决断，而且还也是这场。周深用歌声致敬所有努力的人们，愿守护人间这一腔浩然正气，点着一盏灯照亮正义的前路。先音致敬正义，你喜欢吗？不少喜爱周深的粉丝都非常支持他和冬奥以及央视等巨头项目的合作，这表示着这小伙子的路啊，那是越走越宽了。周深用他优美的声音致敬正义，作为正能量歌手，把《我的答案》演绎的那是热血沸腾，歌声极具穿透力。令人无比自豪的深深不断带来好听的原声带和主旋律积极腔调的赞歌，高质量而频频的发歌，怪不得各位声迷啊是如此的喜欢他。继续期待周深更多的精彩好歌和综艺节目，对他的新歌《我的答案》有什么想说的吗？生活